土耳其警告俄罗斯，若动手亚塞拜疆，必将开战。克里米亚大桥被炸关闭，乌军大规模打击俄方目标。圣彼得堡突发大规模爆炸，俄罗斯机场被迫关闭。乌军夜袭俄空军基地，成功摧毁苏27战机。朝鲜拟在派兵援俄，规模或创纪录。俄政坛持续震荡。美 F-35驱离俄轰炸机，乌克兰无人机首袭北高加索。乌军精准打击俄军高层，摩托化部队团长阵亡。俄乌战事第1250天，俄军象征性推进，乌军苏梅展开全面反攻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冷战情势，请大家先为我们的节目点赞、留言，谢谢大家。据欧洲真理报7月27日报道，俄罗斯近期在高加索地区大规模增兵，引发了土耳其方面的强烈反应。当地时间7月26日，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发出严厉警告，直指莫斯科一旦俄方对亚塞拜疆采取军事行动，土耳其将毫不犹豫地予以回击，并已准备好与俄罗斯开战。埃尔多安强调，土耳其与亚塞拜疆两个国家、一个民族，这种深厚的民族纽带和战略伙伴关系不容挑战。土耳其大国民议会也迅速通过了战争状态法案，为可能爆发的军事冲突提供了法律依据。紧接着，在7月27日，巴库与安卡拉同步发布联合声明，宣布土耳其陆军正式进驻亚塞拜疆。这一部署延续了2020年土耳其空军以联合演习为名进驻甘加国际机场的战略布局，该机场距离纳卡地区仅50公里。如今，土耳其已从空中力量延伸到地面兵力，全方位支持亚塞拜疆抗衡俄罗斯。随着俄土对峙加剧，亚塞拜疆展现出前所未有的强硬态度，而其背后的底气正是来自安卡拉的坚定军事支援。与此同时，俄罗斯曾长期掌控高加索地区，借助该地区国家军力薄弱，实现影响力延伸。然而，这一格局正在迅速瓦解。亚塞拜疆的强硬反击点燃了区域动荡，邻国亚美尼亚也开始疏远莫斯科，投向西方阵营。7月1日，亚美尼亚议会正式通过退出由俄罗斯主导的集体安全条约组织 CSTO， 并当日递交加入欧盟的申请。4日，议会又批准法案，允许在特殊情况下对俄公民的财产实施国有化，直接打击俄在当地的经济影响力。早在2022年，亚美尼亚就已逐步退出 CSTO 事务，并在美国调解下与亚塞拜疆签署和平协议，主动放弃对纳卡地区的控制。今年，亚美尼亚更进一步，与土耳其、亚塞拜疆达成赞格祖尔走廊协议，三国之间逐渐建立起实质性的地区合作机制。尽管俄罗斯一再对其邻国发出军事威胁，但几乎没有产生实质性效果。莫斯科被迫从乌克兰前线调回2个师、3个旅，部署至达吉斯坦、车臣和亚美尼亚的军事基地。目前，亚塞拜疆与亚美尼亚更进一步，对俄境内北高加索的车臣与达吉斯坦地区提出领土主张。7月14日，普京在联邦安全会议上决定从乌克兰战区再抽调 4.5 万兵力回防高加索，试图维持地区威慑力。但分析认为，即使加上前线抽调兵力，俄军在高加索的总兵力也仅约8万人，难以真正压制该地区日益高涨的反俄声浪。作为回应，亚塞拜疆、亚美尼亚、乔治亚与土耳其于7月12日联合宣布成立南高加索联盟，并正计划设立联合作战指挥中心，以统一指挥和协调防御。目前，土耳其已在亚塞拜疆设立空军基地，并正在与乔治亚洽谈驻军事宜，甚至计划进驻亚美尼亚。地区军事格局正在迅速重组。亚塞拜疆方面也释放出明确信号，军方表示已为全面战争做好准备。总统阿利耶夫在7月13日再次警告莫斯科不要在涉阿事务上妄动，否则亚塞拜疆已准备好应对与俄罗斯的全面战争。乌克兰再次出手，这一次目标直指克里米亚。据开源情报防御者最新报道，当地时间7月26日凌晨，乌军向克里米亚半岛发起了新一轮猛烈攻势，动用了大批无人机群和远程导弹，
目标涵盖多个战略区域，其中最关键的就是克里米亚大桥所在的克赤地区。尽管俄方尚未披露详细损失，但现场目击者称，黑海沿岸多地传出震耳欲聋的爆炸声，克里米亚大桥交通也在袭击后被紧急关闭。有分析称，这次袭击可能是2025年以来针对克里米亚最强烈的一次空袭。稍早前，乌军还对克里米亚多座空军基地发动了打击，持续加强对黑海沿岸的攻势。与此同时，乌克兰还对俄罗斯后方的军工设施展开了远程打击。7月26日凌晨，乌军无人机空袭了位于斯塔夫罗波尔的 Signal 工厂，这是一家为俄军提供电子干扰设备的核心军工企业。现场视频显示，工厂建筑被精准命中，瞬间火光冲天，爆炸产生的冲击波波及多座车间。事实上，2025年乌克兰已多次空袭 Signal 工厂，这家工厂是俄军所谓高科技企业的重要组成部分。另外，俄罗斯西南部斯塔夫罗波尔的化工厂遭袭一事已有更多细节爆出。据俄媒 Astra 透露，这座被称为涅温诺梅斯克阿佐特的军用化工厂遭到了高强度袭击。据称，多达100架乌军无人机参与了此次轰炸，多座生产线被迫停工，对俄军燃料供应造成打击。在前线战场，乌克兰的行动同样迅猛。最新消息指出，乌军第14旅在夜间突然发起突袭，击毁了10余辆俄军装甲战车，战果仍在统计中。我们将持续追踪。除了莫斯科，俄罗斯第二大城市圣彼得堡近期也遭受了愈发密集的攻击。消息称，圣彼得堡的机场遇袭关闭。据开源情报防御者报道，7月27日，乌克兰向圣彼得堡多个城镇发射了无人机，俄军的防空系统随即紧急启动，保持高度活跃状态。现场视频清晰地记录了无人机穿破苍穹的震撼画面。爆炸声随后传遍圣彼得堡多个地区，城市的安全局势急剧恶化。普尔科沃国际机场因无人机威胁而暂时关闭，超过100架航班被取消或延误，造成了严重的交通混乱。这类事件在俄罗斯已不再罕见，尤其是莫斯科的4大机场也屡次受到类似的威胁。不久后，莫斯科再次遭遇空袭，迫使周围的航班起降暂停，机场实施了临时管制。如今，俄罗斯的核心城市机场似乎已经成为频繁停运的常态，而圣彼得堡与莫斯科作为关键枢纽，面临的压力尤为沉重。在此背景下，俄罗斯还宣布取消了7月27日在圣彼得堡举行的海军节阅兵式，原定的庆典活动因安全原因被迫终止。俄方给出的理由是当前的整体形势和安全考虑。自俄乌战争爆发以来，俄罗斯海军面临了严重挑战，特别是黑海舰队，不仅旗舰莫斯科号在乌克兰的海王星导弹打击下被击沉，随后多艘舰艇也相继沉没。如今，黑海舰队已整体撤离黑海，回到俄罗斯本土海域，显示出其战略防御的显著退步。此外，俄罗斯外贸银行行长安德烈·科斯汀证实，俄罗斯唯一的航空母舰库兹涅佐夫海军上将号将很快被报废或出售。由于资金问题，该航母的修复工作已经停滞。自2017年以来，俄罗斯为其投入了超过10亿美元，但仍未能恢复其作战能力，最终不得不放弃。俄罗斯海军的这一损失，标志着其进入了一个新的时代——零航母时代。乌克兰再度对俄罗斯的空军基地发动突袭，目标直指克拉斯诺达尔边疆区的阿马维尔机场。乌克兰情报总局透露，行动发生在7月25日前后。乌方在完成充分的侦察部署后，于深夜展开破坏行动。根据前方流出的影像，阿马维尔机场内火光冲天，多处地点传出爆炸巨响。初步情报显示，一架苏27UB 战斗机在袭击中被彻底摧毁，具体战损情况仍在进一步确认中。与此同时，乌克兰近期还多次空袭克拉斯诺达尔地区，造成俄方多个工厂设施受损，进一步打击了其后勤保障能力。在东线前线，乌克兰军队也持续发力。7月26日，乌军向苏梅地区的康德拉蒂夫卡一带发起猛烈炮击，并配合 FPV 无人机进行精确打击。
俄军第30摩托化步兵团的阵地遭受重创，尽管俄方媒体声称该部队英勇抵抗至最后一刻，但最终仍被海马斯火箭弹摧毁。此前，乌军已成功收复苏梅地区的 Kindrativka 定居点，显示出乌军正逐步推进，开启新一轮的反攻行动。在南线方面，情报显示，俄军正在扎波罗热和波克罗夫斯克方向集结大量兵力。前线画面显示，多辆坦克、防空系统和重型装备已被调往该地区。这与此前俄军以人员增援为主的部署有所不同，或预示着南东战线将进入新一轮激烈对抗。在防空方面，乌克兰也迎来利好消息。每日电讯报报道，美国承诺的首批爱国者防空系统及导弹已抵达乌克兰，预计在未来的基辅空袭中，其实战表现将接受检验。此外，乌克兰驻德大使奥列克西·马凯耶夫也透露，德国即将交付另一套 IRIS-T 防空系统，届时乌克兰将拥有8套 IRIS-T 系统，可显著提升对抗俄军巡航导弹及无人机的能力。据路透社援引韩国国家情报院消息，朝鲜可能于今年8月再次向俄罗斯派遣部队，规模预计将超过以往任何一次增援。这一行动可能伴随一场大规模攻势，显示朝俄军事合作正加速深化。作为交换，莫斯科方面据称将向平壤提供卫星与导弹技术。然而，俄朝双方目前尚未就此作出正式回应，相关消息仍有待进一步证实。事实上，早在今年上半年，朝鲜就已向俄罗斯派出军力部署于库尔斯克地区。多方情报来源已证实朝军参与俄乌战事，这也凸显出冲突的持续升级与外溢趋势。在后方，俄罗斯内部也出现新一轮反腐风暴。远东重镇弗拉迪沃斯托克海参崴前市长弗拉基米尔·尼古拉耶夫近日被调查，其名下惊人的拥有821处房产，总涉案金额高达6亿卢布，震惊舆论。此案并非孤立，近期多名俄罗斯高级官员接连被查，包括俄军前副总司令维克托·斯特里古诺夫。他被指在新西伯利亚军事基地建设中挪用巨额资金，涉及金额高达数亿美元，显示出俄政军体系内腐败问题的严重性。与此同时，乌克兰的军工产业也在战争压力下迅速发展，并已成功进入国际军火市场。据报道，乌克兰研制的 Sugar V 无人侦测设备近期被澳大利亚陆军采购，首笔订单金额约为1700美元。这款仅重250克的设备具有极高的机动性，非常适合前线使用。尽管单价不高，但其意义重大。这标志着乌克兰不仅依赖军援，还开始通过军售反哺战场，实现以战养战的循环。尽管外部援助仍在继续，乌克兰最终仍需靠自身能力维持长期作战。军工自主发展无疑是基辅为延续抗战打下的另一道关键防线。北约与莫斯科之间的对抗正不断升级，紧张局势已蔓延至空中和海域。近日，一场引人关注的战机对峙事件就发生在北极附近的白令海峡。据 Nexta 新闻报道，当地时间7月26日，俄罗斯出动了图 95MS 战略轰炸机以及苏35与苏30战斗机进入白令海峡空域。北美防空司令部随即紧急出动 F-35和 F-16战机应对，最终将俄军机驱离。这是7月下旬以来的第2次类似事件。事实上，自2025年以来，俄军战机多次尝试逼近，甚至进入北约空域，挑衅意味日益明显。与此同时，在波罗的海方向，英法战斗机也多次升空拦截俄方军机，双方围绕空域的试探行动频繁展开。北约军机甚至开始前往克里米亚海域执行高调的巡逻与侦察任务，这在俄乌战争爆发前是极为罕见的。乌克兰方面，空军在西部战线也展开了密集的巡逻和防空行动。不久前，乌克兰空军的1架 F-16AM 战损战斗机携带6枚 AIM-9X 响尾蛇导弹升空，展现其拦截与打击能力。目前，乌方共计拥有约70架 F-16战机，虽然已有4架被击落，但西方承诺将持续提供补充。不
不过，对乌克兰而言，更迫切的不是战机本身，而是经验丰富的飞行员。因此，相关的飞行员培训工作仍在欧美多国持续进行。在前线之外，乌军也不断扩大打击范围，首次将无人机空袭目标延伸至俄罗斯的北高加索地区。印古什共和国的俄军设施成为袭击目标，这是俄乌战争爆发以来的首次远程空袭打击该地区。当地民众拍摄的视频显示，一架被击落的无人机残骸散落地面，具体损失仍在评估中。此外，俄媒报道称，伏尔加格勒地区也在同一天遭遇乌军无人机袭击，现场燃起大火，爆炸声持续不断，黑烟冲天。外界推测，可能是关键的战略能源或交通枢纽被击中，再次凸显乌军远程打击能力的提升。乌克兰近日在前线展开多点打击行动，针对俄军指挥层与宣传体系实施精准打击，取得显著战果。据诺尔报告披露，乌军成功击毙俄罗斯第69师第83摩托化步兵团的团长列别杰夫上校。当时他正带领部队自别尔哥罗德方向出发，企图突袭大布尔卢克一带的乌军阵地。然而行军途中遭遇乌军伏击，部队伤亡惨重，被迫撤退，列别杰夫也在此次交火中阵亡。目前俄方尚未就此事发布正式回应，具体细节仍在核实中。此次行动也再次将俄军摩托化冲锋战术推上风口浪尖。年初，俄媒高调宣传莫斯科一次性采购20万辆摩托车，宣称要借此强化轻型机动突击。俄军甚至还投入电瓶车等简易交通工具，企图在乌军火力密集区域展开快速突进。但从近期战况来看，摩托化部队频频损失惨重，效果颇受质疑。除军官阵亡外，乌克兰的无人机战术也成功锁定了俄方前线宣传员。俄罗斯知名侵占博主安德烈·菲拉托夫在波克罗夫斯克前线遭遇 FPV 无人机袭击，当时他正骑摩托车在战场记录俄军动态，结果被无人机锁定。事发瞬间，他的摩托车摄像头拍下了袭击前的最后画面。虽然俄方随后表示菲拉托夫并未身亡，并发布了其平安露面的视频，但事件本身震动不小。作为社交平台上拥有13.5万订阅者的影响力人物，菲拉托夫长期为俄军在前线做宣传报道，是俄方舆论战的重要一环。与此同时，乌克兰在卢甘斯克地区的森林带展开坚守作战，并取得阶段性进展。乌国际军团中的哥伦比亚志愿兵也参与了当地的防御作战。此前，乌军在该区域建立了新的战地据点，正在与俄军进行持续激战，目标是在该地恢复稳定防线。此外，基辅方面也推出了新型战术武器 Flycat 飞猫行巡飞弹。这款无人武器飞行速度高达120公里小时，续航时间为40分钟，配备3.6公斤战斗部，可执行前线短距精确打击任务，将为乌军提供更高效的空中压制与斩首能力。乌克兰的多线战术正在逐步显现成效，从正面交火到舆论战线，俄军正在承受持续的多重压力。2025年7月27日，俄乌战争进入第1250天。在过去24小时内，俄罗斯部队在泽连尼海和马里伊夫卡方向推进，并再次突破第聂伯罗彼得罗夫斯克州行政边界线。然而，从规模来看，这更像是一场象征性的插旗行动，对战局并未产生实质影响。在红军村一带，乌克兰第155旅成功击退了俄军一波机械化攻势。这是俄军时隔许久首次在该方向动用装甲力量，表明在近期乌军步兵频繁发动攻击后，俄方试图通过部署装甲预备队来重新施压乌方防线。托列茨克方向，俄军以小规模步兵小组和摩托车部队为主，在 FPV 无人机的掩护下，继续向普雷德特切尼、奥列克桑德罗舒尔蒂内、北舍布尼夫卡及凯特里尼夫卡展开进攻。目前尚不能确认俄军是否完全占领奥列克桑德罗舒尔蒂内村，而在托列茨克以西的莫斯科圣母圣像修道院矿区，目前未发现俄军活动迹象。苏梅方向局势则明显升级。乌克兰方面再次增兵，宣布该地区进入全面反攻和清剿阶段。
据俄方消息源证实，乌军在重新夺回康德拉蒂夫卡村后，立即对奥列克谢夫卡村发动进攻。乌军出动海马斯多管火箭炮和 FPV 无人机，猛烈打击了俄第30摩托化步兵团的炮兵阵地及防御工事。目前双方正在村庄外围激烈交火，乌军正试图全面进入该地。此外，乌克兰空军和炮兵继续对该区域俄军目标展开大范围压制性打击。乌方从其他战线调集了大批预备队，迹象显示乌克兰军队正为清剿整个苏梅地区进行战略部署。好的，感谢您一口气看到最后了，这是对我们最大的鼓励和支持。要看最全面、最及时准确的战场热点报道更新，就请每日锁定新冷战情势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也请您点赞、留言、订阅，把视频分享出去，让更多的人看到这个节目。想要赞助我们的朋友，可以打开超级感谢打赏赞助，帮助我们能持续做出更多好节目。谢谢大家。